香港法治，破坏香港社会秩序，损害香港的根本利益，是对一国两制底线的公然挑战，我们对此予以强烈谴责。该发言人表示，珊珊嘛，所以我选错。请在五秒钟以内给我布宜诺斯。答对。你别给我那边摘地下你。清楚啊，清楚啊。长官，请给我清清楚啊，清楚啊。哎，咋的？今天清楚啊，这样。清楚啊，够清楚啊。我哪都记完你。哎，长官，这个就叫我清楚啊。星期一五夕，叫我一定见过啊。从来就不记住挂掉，从来就会记住啊！今天你见到我，我哪都记完你。请出去吃饭。